我是公公牛头党的，不好意思您。那个10月3号，送完了，只欠我是一份，也进站了，超感动了。1264，收领八大将徐冠英号，金龙的引力手一下十两面组，一共900几年喽。对，你都忘记问我一件事情，我非常的害怕。大楼开始倒塌，发的。有没有碰到你过？哎，好像你问我，我有没有碰到过？你有没有碰到你过？我还想你来问我啊。他说：“你是不是跑过去了？”这样，对、我修路报，没事。然后吓死我，然后你会马上问我，你人在哪里？这样。因为你都知道我在华东，我在五塔，我在台东这里。哦，然后神隐这样哟，突然就跑进来一次。对呀，然后，你会觉得这个是国际笑话，这不是第一天。嗯，但那个真的很可怕，你知道吗？赶快录吧。然后赶快录吧，那太可怕。1264准备关门了。902，引力手一下，剩下面都用900型902圈了，超级感动嘛！我的1264，昨天八折金腰，西部干线，你看我金龙的引力手一下，剩下面啊，大家赶紧走，我要下面跟妈上面多多给我们大家装。大家再见，拜拜，再见啦，900型。你另外喊1254。刚刚再见，开往新竹了，先。